观看奇思妙想频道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一期视频是由观众的一个空调的具体问题得到启示而做，是想如何利用 YouTube 会员平台所提供的服务和大家更好的进行交流。随着我对这个平台的服务内容有更多的了解，希望能对大家有更大的帮助和解决实际的问题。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订阅我的频道奇思妙想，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期新的视频。观众所描述的故障现象是：空调停止工作，外机风扇转动正常，出风为自然风，室内的出风口都是自然风。观众所描述的故障现象是：空调停止工作，外机风扇转动正常，出风为自然风，室内的出风口都是自然风。这位观众是具有电工背景的人士，他在我的 YouTube 留言区留下了以下信息，也就是测试的结果。从这个测试结果我们可以看出它是非常清晰的。从这个测试结果可以肯定，室外机的压缩机是正常的，用于压缩机电机和风扇电机的电容是正常的，用于控制的接触器也就是 contact 是正常的，看起来似乎是制冷系统的故障。因此我在我的 YouTube 留言区回复上压力表测试，但是通过 email 跟观众进行互动之后，根据 email 观众的回复信息，现在还没有必要上压力表进行测试确认。再重复一遍，现在还没有必要用压力表进行测试确认。在故障诊断过程当中，普遍存在的问题就是观众或者是客户描述的不一定是你想要的准确信息。比如说，针对这一个故障就是不制冷，我的脑海里有许多不制冷的原因，我要判断造成这一故障的具体原因，但是观众不一定能提供，这时你就需要经过询问才能得出。第二，有时观众或者是客户描述的有可能使你造成误判断。在这一个故障解决之后，我在下一个视频当中会详细分析哪些信息会造成你误判断。第三，观众或者客户描述的其中已经有答案，需要你去确认。第四， HVAC 系统是一个复杂的系统，要想准确的进行故障判断，需要全面的系统的知识，也就是对 HVAC 系统当中各个系统都要有充分的了解，你才能做出准确的判断。作为一般观众来讲是不可能做到的。第五， YouTube 的会员服务当中提供一个 community 的平台，如图一当中圆圈所示，在这个上面可以发布各种信息，不一定是视频，因为制作视频需要一定的时间。我可以在 community 也就是社区平台上发布各种信息，来同观众进行快速的交流。尤其是观看我的频道的观众有很多是 HVAC 的从业人员，也有很多是 HVAC 的学生，大家可以通过这个平台进行交流共享信息，也可以知道我是如何进行分析各个故障的。我会将这一个故障的检查方案做一个视频发布在会员频道当中，一是让大家进行学习，二是对我的判断进行监督。针对这一故障现象，我对我爱人讲了我进行分析判断这一故障的原因和如何进行检查确认。他是一个学文科的，都能听懂并且认同我的分析和推断，并认为我的下一步的检查和确认方案是可行的。我爱人能够听明白，我想广大的观众朋友也是能够理解的。